大家好，我是瑶瑶，是一位类风湿晚期患者，现在就是生活没办法自理，目前跟我父母在一起生活，也没有工作，就是你要知道在现在这个高速发展的一个时代啊，就是说一些宝妈们跟我说，一两年不上班重新走入职场的话，都会可能面临这样那样的职场压力。我毕业了就没有上过一天班，我就不能走入了，所以现在我就在家里面生活，靠我父母照顾，然后再记录一些跟我爸妈的一些日常生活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我们这边的一种美食，如果大家觉得有食欲好吃的话，打两个字好吃，谢谢你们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这个太大了，吃这个碎的。好好。好吃。妈妈还做这个，你还吃。